大家好，我是冰嫂。我姓奥瑞，有点咳嗽。就是俺妈之前给奥瑞买了有个雾化机，就是轻微的咳嗽的话，俺都搁家里给他雾化雾化，然后去药店买点药。那个雾化的话，就相当于药店50块钱嘛，然后俺买药的话是合20块钱。因为前2天俺侄女儿也咳嗽了，所以这个我就把雾化器给俺嫂子送去了。现在我来录音，上俺娘家去把那雾化器拿过来回去给奥瑞搁家里雾化。走吧。家里没有人，搁楼上呢估计。妈，喂，我们的人呢？你说哪里搁哪里？搁楼上那边。走。我在中国再去买点冷药，呀，我没有拿，我咋说嘞？给他买的，那个药是啥名啥名？你都说买雾化的药，买雾化药那2样，反正我记住似的。我走了啊，赶紧回去买雾化药。干嘛嘞？回老家了。回哪了呀？咱找上吗？是这家吗？他买了2样，你都给他说雾化的药，人家都知道。没拿我忘了。你说人家都知道。反正都是一个边口一个那口的，是吧？都是2个都是那边的，哎，2个都是边的。一个啥不能不得啥不耐。你又给叫上来了，我把他忘了。我他妈那个袋子不离耐得还是啥3的啥柳啥丫人说不上来。我让他那个是哪？我知道。年上那边。都让他找着啊。你以后再过这玩啊。好。先给他备雾化的。买的啥？雾化的药。回家这样的，这妈不能上医院了。回家走吧。这车这路那窄，还能都停一排。呀，你慢点，蛋蛋哈，我回去了哈。啊。行，妈，拿回来了。回来了吗？这里给他雾化，有点咳嗽，还是不是？给你雾化。奥瑞。哪一个？是你的吗？你妈叫他给雾化去呢，你说谢谢妈妈说。谢谢妈妈。吃大点说。谢妈妈。不用客气，快吃吧，给你雾化。好。拿来这样的药。奥瑞真能，奥瑞自己会雾化还。还没长药嘞。你妈没给长药嘞，奥瑞。哎，好像是分开弄。辛苦了。那不对水壶里边？不对，对的药。来。哇。来，我来，我给你捂。到这样，盖了。对。坐着你妈包里头。坐着。对，真棒。长大了，奥瑞。奥瑞真棒，看自己拿着看能力。这样嘴弄里边一嘴，对，嘴也弄里边一嘴啊，鼻儿弄里边也啊，对，不用很紧，对，都这样就可以。哎，对。不带这样的，不带雾化一会儿吃一会儿的。他非要吃会玉米雾化一会儿，吃会玉米雾化一会儿。快点来，你去还雾化，快点，要不你都吃完呢？快点，来，快坐着呢。快点，妈没有了，妈药失效了，关乎了。对，坐上哈，我给你拿过来，别不想拿了。好吗？你吃饱吗？这不管吃，这药，你这要不你都吃完再弄。吃完再雾化吧，啊。嘴对紧，对紧，不对紧等于没雾化。对紧嘴，来，嘴撅的，妈的爱啊。别告诉听话，药咱也买大去，赶紧对着嘴。妈。你别再拿了哈，你也都那3分钟的热度。完了。
自己拿。妈就公睡着了，看。你说在屋啊？是在屋把困回了，都好那一会儿，没少呗。